五十音の書き方。ひらがな。五十音的笔顺写法。平假名。あ。あ、雨のあ、雨、糖果。あ、这个字是由安的草书变来的。一，一，犬の一，犬，狗。一这个字是由乙的草书变来的。う、う、牛のう、牛、牛。乌这个字是由雨的草书变来的。A A鉛筆の絵、鉛筆、铅笔。A 这个字是由一的草书变来的。O。お、おにぎりのお、おにぎり、饭团。お这个字是由鱼的草书变来的。卡卡カメのカ、カメ、乌龟。カ这个字是由家的草书变来的。七七金魚の木、金魚、金魚。木这个字是由鸡的草书变来的。枯
哭苦力の苦苦力栗子哭这个字是由酒的草书变来的毛毛毛糸の毛毛糸毛線 K 这个字是由稷的草书变来的コウコウコマのココマ陀螺 K 这个字是由己的草书变来的